终于来了，它能让我的鸟练出马甲线，一天到晚都在上面走来走去，钻来钻去，打发了笼子里的无聊时光，还锻炼了鸟宝的身体。比以前这种站感可好看太多了。鹦鹉本身就是攀禽，比起飞它们更喜欢爬。这个彩虹拉力环就很不错，鹦鹉抓物攀爬也方便，关键还能吸在窗户上，让鸟宝一边玩耍一边欣赏外面的风景，也多了一个玩耍的平台。给你家鸟宝也安排上试试吧。不在玻璃上吸个这玩意儿，你永远不知道鹦鹉的快乐原来这么简单。爬来爬去，不仅释放了鸟儿的天性，还激发了它们的探索欲，哪还有时间叽叽喳喳乱叫啊？也可以挂在鸟笼里，每天都会尽情的玩耍，既是磨牙工具，又可以娱乐解闷。多巴胺色系，材质安全，放心啃咬，比起这种木质战棒好用100倍，关键还不贵。不想让你家鹦鹉郁闷的，赶快试试吧！别再让小鸟整天憋在笼子里了，就这玩意儿往玻璃上一吸，就能带它去看外面的世界，看它们钻来钻去，娱乐又解闷，玩得不亦乐乎。关键弹力的设计还能挂在鸟笼，多巴胺的色系不仅好看，更是它们娱乐解闷的乐园，哪还有时间叽叽喳喳的乱叫啊？原来鸟宝的快乐这根彩虹隧道就能搞定，还不赶紧给你家鸟宝安排上？刚买回来的彩虹隧道成了小鸟的最爱，自己在这儿钻来钻去，玩上头了，对其他玩具都不感兴趣了。因为这个隧道完全符合了鹦鹉天生爱钻洞、爱攀爬的天性。多巴胺的色系不仅装饰鸟笼好看，还激发了鸟儿的探索欲。优选材质无毒无害，鹦鹉啃咬磨嘴都很安全，还能吸在玻璃上。观景、玩耍、攀爬都能一站式体验。关键在攀爬的过程中，爪子也进行了打磨，抓人都不疼了。累了，小鸟就在上面睡觉，看它们能玩一整天，就知道买对了。自从在鸟笼里挂了这玩意，不光造型可以多变，鹦鹉也是多了有趣活动空间。它既是穿梭隧道能激发小鸟探索欲，又能攀爬释放鸟儿天性，无论哪种方式都不用担心鸟儿会无聊抑郁。彩色的拼接颜值高又实用，还能吸到玻璃上玩耍，简直一物多用还便宜。你也快给鸟宝安排上吧。要是早知道有这种既能吸在玻璃上，又能挂在鸟笼上的攀爬绳，谁还给鹦鹉买又丑又贵的战棒呀？这个爬梯不仅激发小鸟的探索欲，还能让鸟宝娱乐解闷，防止抑郁。鹦鹉是攀禽，不是飞禽，比起在战棒上发呆，这种既能啃又能爬的攀爬绳更能让它们释放天性，颜值高又实用。不在我家玻璃上吸个这玩意儿，你都不知道鹦鹉能有多安静。自从有了这东西，它们现在可没时间叽叽喳喳乱叫了。每天爬来爬去，不仅释放了它的天性，还增添了乐趣，防止鹦鹉抑郁，也能挂在鸟笼里，真是实用又好玩。不想让你家小鸟郁闷的，赶紧安排上吧。